陈情民众大喊部长出来，数度冲撞劳动部大门。中钢运通企业工会因不满公司中断聘雇的台湾船员劳健保，加上迟迟不肯派任在岸的台湾员工上船工作，变相逼退，导致超过300名船员及其家庭生活陷入困境。希望劳动部能出面解决，认定公司与船员间的雇佣关系与性质。我们现在有非常多的台湾船员，因为中钢用陆籍船员，让他的工作权受到损害。我们现在的所有的弟兄今天来的，包含他的家属，很多人他的家庭已经面临了经济的困难，家里面已经没有饭吃了。我们今天来这边很简单，要求部长出来帮我们所有的台湾船员做主。劳动部表示，工会与公司的契约争议已在诉讼当中，目前难以要求资方复保。至于工会检举公司违法部分，劳动部也会依照检举事由进行劳检，保障劳工工作权益。如果我们的本国籍的船员很有工作的意愿，但是下船以后在岸上，结果等了很久没有工作机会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只要我们拿到名单以后呢，我们会请中钢运通公司呢，基于保障我们本国籍船员的工作的机会，应该尽量的让我们本国籍的船员可以上船，有这样的一个工作。中运工会成员带着睡袋表现抗争到底的决心。劳动部则表示，希望劳资双方能够多协商沟通，以利解决争议。中央社记者张志燕台北报道。